饿走红已经过去将近一个月，热度也是逐渐的退去，前来拍摄拉面哥的网红们也纷纷撤退，村子又恢复了之前冷冷清清的样子。本以为拉面哥走红之后会持续不断的带来热度，当地还建起了生态植物园、跑马场、度假村以及其他的农贸市场，但是现在也因为没有了之前的热度，开始逐渐的关闭，就连拉面哥当初所在的集市也撤去了不少摊位。对于拉面哥自己来说，这或许是一件好事，现在的他终于可以回归正常的生活了。可这也间接地证明了一件事，仅仅靠着一个网红来拉动当地的经济，似乎真的是不靠谱。除了拉面哥以外，恐怕最开心的就是大衣哥朱之文了，因为拉面哥的走红，再加上两人所居住的地方相距不过200多公里，很多人都跑去了拉面哥的家乡，朱楼村的人气大跌，大衣哥是看在眼里急在心里，自家开的采摘园农家乐真的是门可罗雀，以前他都是怕被人骚扰，关起大门躲在家里，但是在拉面哥走红的那些日子里，他不仅走上街头开始献唱，而且为了博人眼球还踩上高跷出门，又是教儿媳妇打枪，又是教儿媳妇练拳，想尽一切办法挽回人气，甚至还曾经远程连线拉面哥，以一个过来人的身份去指点对方，当时就被不少的人质疑是在蹭拉面哥的热度。现在拉面哥的热度已经退去，大衣哥终于不用再搞怪博眼球了，这前前后后就像是一场大戏，让大家看到了人间万象，世态炎凉。